人生感悟，解读生命的意义，意料之外的成功。1922年，我从加州大学表演系毕业后，独自一人来到纽约，投奔我儿时的好友艾皮，渴望能在百老汇的话剧舞台上实现自己的梦想。然而，在百老汇，没有哪一个剧团愿意给一个没有背景，又不是选美冠军的女孩机会。经过十多次面试之后，我的积蓄越来越少，不得不到一家餐厅的衣帽间打工，靠每周70多块钱的收入勉强度日。终于，父亲在电话里说，如果到圣诞节我还是无业游民，就必须回家到他的公司上班。刚巧这时艾皮所在的剧团有一个空缺，他为我争取到了3分钟的试演机会。我决定和命运最后赌一把，我用最后的一点钱买了当天夜里的返程机票，心想如果选上就留下，选不上就立刻坐飞机回家，让那些不知天高地厚的梦想从此结束。那天上午，我早早来到排练场，结果发现有10几个窈窕淑女排在我前面，我是第17号，要到下午才轮到我。看着一个个穿着入时、形象姣好的候选人，我简直是激励鹤群。中午，我想到了百老汇大街上的百欧斯泽，那里是嬉皮士和著名人士的聚集地，据称是纽约最地道的意大利餐馆。既然留下来的希望渺茫，最后去感受一下百老汇的气氛也好啊。走进餐厅，看到女招待递过来菜单，我这才意识到这里的价钱比一般餐馆贵了好几倍。而买完机票，我只剩5元2角钱，连付小费可能都不够。我小心翼翼地对一脸不耐烦的女招待说，啊，还有再便宜些的菜吗？比如什锦色拉之类的。对不起，没有。我也不为乡巴佬提供服务。人高马大的女招待有意把尖利的声音提高了8度，其他客人不约而同地抬起头看着我们。我从容自若地站起身，微笑着说，没关系，我刚巧也不接受势利眼的服务。四周传来一片笑声，我甚至听到有人在鼓掌。我也是，坐在我邻桌的一个长着络腮胡子的大个子一边鼓掌一边说，看来我们要另找地方吃午饭了。他走过来，很礼貌地为我拉开椅子，和我一起昂首阔步地向大门走去。满脸乌云密布的女招待这时才从震惊中回过神来，悻悻地对我说，从来没遇到过像你这样的家伙。我开心地回答道，那是我的荣幸。然后头也不回地跨出了百欧斯泽的门槛。站在大街上，我和大个子终于忍不住大笑起来。我知道一个做地道的意大利粉的地方绝对不超过5元，怎么样，要去吗？几分钟后，大个子强止住笑，建议道，也许是被他的幽默感染了，也许真是饿昏了头。我听见自己说，为什么不？10分钟后，我们坐在一个狭窄却整洁的小店里，店主的英文不敢恭维，但他端出的香肠粉则刚好相反，是我有生以来吃过的最地道的意大利粉。大个子显然是这儿的常客，一边吃一边给我讲这家老板的趣事。饭后，店主的小儿子为我们端来甜点，也许是首次做服务员太紧张，他不小心碰翻了大个子的杯子，柠檬茶溅了大个子一身。尽管我和大个子再三安慰他，但那可怜的孩子仍然满脸沮丧和歉意。趁着大个子没留意，我一回手把自己的水杯也打翻了，顿时地上又出现了一大汪水，我的衬衫袖子也被弄脏了。啊，对不起，我都20多岁了，还经常碰翻东西。如果你爸爸问起来，请代我向他道歉。我故意大声说，
小家伙终于又露出了灿烂的笑容，一抬头看见大个子正专注地盯着我看，显然我的小伎俩没能瞒过他的眼睛。不过他装出什么也没看到的样子，很快转移了话题。这么说，你大学毕业了，打算干什么？嗯，我想演戏。不过我最大的问题是，一张嘴观众就笑个不停，不管多惨的悲剧，只要我一说台词，不知道为什么总有人笑。我沮丧地说。大个子感兴趣地盯着我的脸，仿佛想从上面找到宝藏似的。我今天下午还有最后一次试演机会，如果不行，晚上我就回老家。有多大把握？大个子关切地问。我有95%的把握，95%的把握被淘汰。哈哈，我一副蛮不在乎的样子，其实心里一点儿也笑不出来。我们各自付过账，留下小费后，我还剩2角钱。在店门前道别时，大个子突然说，作为感谢，你不介意带我去看你试演吧？当然不介意，只要你发誓到时候一定不要笑。一小时后，我面对几位导演朗诵自己精心准备的台词，但即使是外行也看得出气氛有些不对。本来是狄更斯的经典悲剧，但台下却传来阵阵笑声，只有艾皮和后排的大个子努力做出严肃的样子，但我可以看到他们眼睛里仍有抑制不住的笑意。试演后，我得到剧团秘书一个简单而礼貌的答复，一有消息我会立刻联系你。我知道我已经没戏了。艾皮送我到剧院门口，眼角还带着笑意。嗨，格丽斯，刚才那几个导演都说你是喜剧天才呢，要不要再留下一段时间，看有没有饰演喜剧的机会？我强作笑脸答应着，心里却酸酸的痛。我最后的希望破灭了，大家都在笑我，连老友艾皮也开始嘲笑我了。所谓试一试喜剧，无非是想婉转地告诉我，你没有演舞台剧的天赋，该适可而止了。离飞机起飞还有5个小时，我知道是回家的时候了。虽然没在百老汇找到机会，但能和一个有趣的家伙一起吃顿饭也挺值得。确切地说，自从毕业以后，我还是第一次这么开心和放松。这时我才猛然记起，大个子还在排练场里，刚才我从后台出来时忘了和他道别了。虽然我此刻心情很不好，但我还是决定和他道个别，因为我觉得就这样不辞而别是不礼貌的。让我做梦都想不到的是，正因为我的这个想法，我的后半生因此被改变。我正要回去找大个子时，却看见他手里拿着一叠表格从后台出来。格丽斯，我是乔治·贝恩姆，因为中午吃饭时我刚演出完，还没来得及卸妆。对不起，说完他取下了粘在脸上的络腮胡子，我的嘴张成 O 字形。天啊，没错，他竟然真的就是大名鼎鼎的喜剧新王子乔治·贝恩姆。他怎么会知道我的名字？大个子，不，乔治微笑着说，我马上要去新泽西的纽瓦克巡回演出，需要一个搭档，这儿的导演是我的好朋友，让我看了你的申请表，我觉得很合适，怎么样，要试一试吗？我激动地说不出话来，只是拼命地点头，觉得心像张开的帆一样点点地鼓起来。很快我就不可阻挡地红了。一年后，格丽斯这个名字在美国已经家喻户晓，与朋友们共勉，感谢你们的陪伴。